今天很开心，第一次分享就是外汇的那个经验这样子。那这是外汇工厂，是今天要分享外汇工厂，其实已经不是录第一次了。那GDP 的话不是 GDP， 你要先在这边设好你的时间。那时间的话你这边要做调整，你可以调成 GMT+3。为什么要 GMT+3？因为 F-X Pro 的那个MT4 的电脑版下面的时间是 GMT+3的时间。对，那它的时间可能就是巴格达时间，对，没听过的国家，24小时。然后 DST 是日光节约时间，就是我们台湾没有使用日光节约时间，所以就把它关闭就好。时间格式24小时比较好分辨。然后保存设置，再按一次 calendar， 然后你可以随便去找一个新闻。好，像 GDP， 加拿大发布 GDP 的时候，4月30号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我选加拿大，这边确定是 USD CAD，N5 就是每一根 K 棒，这是 K 棒，一根 K 棒是走5分钟的时间。OK， 4点30的时候，4点30，不是，是15点30，对不起，15点30，加拿大发布 GDP。好，那它的波动呢？这5分钟不管涨涨跌跌，它经历的轨迹可能有跌到这边的时候，又有涨到这边的时候。OK， 那后续是上涨的。OK， 好，那你就可以看每一个新闻过去的发布的时间。这个图对不起，这个图有点不太好看。那绿色空心的是上涨，实心的白色是下跌。OK， 那上涨一定是跟着上，这边的上涨一定是接了，对不起，是这边的上涨一定是接了这边的上涨，然后接了白色的下跌，然后再上涨下跌，这看久你就 OK 了，对，一定是这样子连起来的。那 OK， 每一个红色的你都要去看过，他要发布的时候，你要去看一下他过去的时间，他过去的时间，他发布的时候，它的波动怎么样？像这个波动就是你没有办法抓准它到底是要涨还是要跌，在前5分钟的时候，所以你可以看它，参考它后续的半小时或是1小时，12根 K 棒1根5分钟就是1小时，后来的涨，对，就是可能跌涨，可是大方向是涨。OK， 是美金涨，因为 USD CAD 往上涨的话就是美金涨，加币跌。好，美金涨加币跌，为什么？因为加币优于预期，GDP 优于预期，所以照理说 GDP， 反正这个数字你只要看到它是绿色的，这个货币就应该要涨。可是它是绿色的，为什么反而是美金涨加币跌？所以这个判断，这就莫名其妙，就是外汇莫名其妙的地方，对，你就不要去理它。这个新闻就不是怎么好投资的新闻，至少我不会，对，至少我不会啊，对，你可以，如果你有可以研究的话，那就你厉害，可是我不会，我还要再学。那失业人数的话，你也可以去看，这通常也还好，对。比较重要的是非农的话，通常是每个月的第一个礼拜5，对。那4月3号的时候有发布，我记得，因为我刚刚看过。4月3号15点半的时候，非农就发布了。好，那这是我的软体。
OK， 我习惯用这个软体了，因为之前的社团留下来的很好用，我习惯了。对，你也可以习惯 FX Pro 的。好，4月3号12点半，哇，一根那么大根，这根1200多步，后来就继续涨，很爽。这你要是跟到这张单的话，你一定赚。对，如果按照正常的下单技巧的话，对，很开心，看到就很兴奋。好，那看的技巧一样，就是4月3号15点半。那因为我这是 GMT 加0的时间，所以我调加0 ，OK， 那就是12点半的时间。那这时间你要去设置好，如果你是用 FX Pro 的呢，你就要用 GMT 加3的时间，下面的时间才会吻合。OK， 那我是建议你就是用 FX Pro 的啊，那再去调整时间就好，反正这个东西习惯就好了。那这个时间可以在那边调，日期可以在那边选 ，OK。那过去这个新闻过去的发布时间都跟你讲了，过去发布的实际数据也跟你讲了，它预测数据也都跟你讲了。那前值，这原本是上次是发布是2257，可是它每个月都会修改前值可能有一点变动啊，还是怎样，它就会跟你讲前值原本是这样，可是它下修了，变成239K，OK。那329K 的话是原本是252K 上修成329K， 反正你看到绿色的这个货币就是涨，就应该要涨，照理来讲是这样。对，那好，你看到美元这根是红色的，而且离预期差了这么多 ，OK， 所以是美元跌，OK， 这一根上去就是欧元涨，欧元涨代表美元跌，因为这是欧美货币 ，OK， 那就涨很多，所以美元大跌。OK， 这是外汇工厂。外汇工厂还有什么要注意的？没有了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其实我也只会用这个，那这个你也可以慢慢去摸。这是英文的网站，所以它的日历很准确啊，只要是红色，几乎都有波动。那有些的波动要瞬间上冲下斜的话，就不建议玩。那如果是直线上冲或是直线下跌的，然后那个是最好。那我也只会玩这个，对，那这个蛮好玩的。OK， 那外汇工厂就分享到这边。如果有兴趣的玩家，可以私底下再跟我Line 是 FB，可以互相讨论、互相切磋的技术一下。好。Hello， 大家。